好的，那么我们看完了刚刚中国网民啊对于当局管控卫星电视表达了不满，继续我们再来看看台湾的民众最近则是对政府的施政表现非常的失望。我们看到了台湾总统马英九最近呢在好几个公开场合都遭遇了民众丢鞋抗议的情况。马英九虽然没有被鞋砸中呢，但是他的维安人员可以说都是严阵以待，要以人墙还有捕鞋网来保护马英九。到底为什么台湾民众选择以丢鞋的方式来表达不满？那么马英九对此又有什么样的反应呢？我们下面很快通过连线请美国之音驻台北的特约记者张永泰来为大家报道相关的情况。我们继续就要连线到台北，请永泰为我们来报道。永泰你好，我们要来看到这个丢鞋抗议啊，可以说当然是对马英九政府来表达不满，民众的不满情绪到底在哪里？那么另外呢，他们为什么会选择以丢鞋子的方式来表达呢？好的，这个丢鞋抗议的这个情况啊，在去年啊是马英九总统首次遇到，可是那个时候啊是因为就抗议的这个人士啊，他和马总统的这个政治立场不一样啊所引发的。但是近来啊一连串的这个丢鞋抗议的这个情况啊，则是和民生问题有关呢、啊、因为包括了这个大学生，包括了一般的这个主妇啊，还有这个失业的这个工人呢、啊、他们都发起了这个丢鞋来抗议的这个情况。那么也就是说现在他们非常不满呢，这个马政在处理民生还有经济议题上面的表现，他们甚至批评说这个马政府不应该搞这个政争啊，应该要把这个重点啊回归到这个经济议题上面。那么有关于这个丢鞋抗议的情况啊，那么近来似乎也越来越流行啊，尤其在这个媒体广泛报道之后，因为台湾并不是一个很大的地方啊，所以不少民众在这个媒体的报道之后啊也起了效尤啊，所以现在这个丢鞋抗议的情况呢似乎正在台湾流行当中。玉文，是，甚至还有人开玩笑说这个为了丢鞋大家现在都去买鞋，这个可能因此促进台湾经济的增长。不过另外一方面当然我们严肃的来看待，很多人也提到就是说现在对于马英九的维安工作保安工作是更加的严密了，要架设这个所谓的捕鞋网来保护马英九。可是也有人就批评你宁可架网你不去改善这个政绩又有什么用呢？马英九总统他自己对于这个民众的丢鞋抗议他自己又有什么样的一个反应呢？好的，也许可能是没有被砸中的关系啊，马总统他在这个丢鞋的场合当中他的回应啊还算是蛮镇静的啊。那么他表示说这个像大学生丢鞋子，他就表示说应该要这个有这个运动家的精神呢、啊、因为这个丢鞋的场合是在一个运动会当中啊，他致辞的时候表示说大家要有这个运动家的精神，要展现这个公民的这个素质还有这个民主的这个风范等等的啊。那么在一个这个客家的这个活动的这个当中啊，他则表示说他会学习这个客家的精神啊，无论多委屈多累啊他都会把他这个忍耐下来啊。他甚至还比方说有关于这个改革啊他会坚持下去，坚持就有希望。似乎他的这个回应啊还是蛮这个口号式的啊。那么很多的台湾民众认为说现在这个政府啊不断的表示说要拼经济啊，都只是在喊口号，他们这个在日常生活当中似乎感觉不到这个政府拼经济的这个成绩啊。那么我认为现在台湾的这个社会问题啊，也就是说政府对于这个经济发展的这个成果的认知啊，和一般的这个老百姓啊似乎好像有蛮大的差距。那也这也是为什么现在这个抗议的活动似乎在短期看来呢是不会这个消失的这个主要情况。玉文，好的，我们非常感谢永泰在台北为我们所做的详尽报道，谢谢永泰。